寻找光，光也在靠近你。遵循着您的足迹，我来到这里。何为艺术？何为戏剧？何为舞台？跨越山河，寻一束光，一个更大的舞台。山歌、细雨和风，随眼可见的峰峦叠翠，这就是西南剧展的诞生地。风雨如晦中的呐喊，与秀甲天下的山水，这都是你。桂林，你是一座什么样的城？是因艺术而美好，艺术因舞台而精彩。殿堂之外，或山，或水，或融于生活。穿越历史的尘烟，品味现实的美好。为此，我也常常追问自己：艺术到底是什么？是人生的悲喜交集，是情感的高山流水，是岁月的举重若轻，还是创意的厚积薄发？山水为舞台，戏剧为纽带，碰撞、交互、融合，美美与共，和谐共生，让艺术徜徉于天地，回荡于山水，燃一束光，暖一座城。万物共生，寻造未来。桂林艺术节向世界邀约，总有一束光为您而亮。美美与共，和谐共生。中国桂林艺术节。